在中国农历新年到来之际，那么华人聚居的纽约将如何庆祝农历新年呢？我们现在就连线在纽约演播室的纽约新苗文艺中心的董事会主席尚杰夫先生，请他来介绍有关的情况。尚杰夫先生，你好。您好，您好，谢谢。首先介绍一下今年啊，您的这个组织新苗文艺中心是怎么样来庆祝这个中国的农历新年的？有什么样的计划？什么样的节目？我们会在这段时间大概做六个不同的大宴会，特别是星期六，我们有非常巨大的一个活动，大概会有3000个观众来看。然后这个活动有包括譬如少林功夫啊，有跳舞啊，有狮子舞，有音乐，有各种民族表演跟跳舞，所以这是一个机会，就是一边让所有美国人也享受中国的这个新年春节，另外一边也就可以传播中国文化，让更多人了解而享受。尚先生，您的这个新苗文艺中心啊，除了组织像类似这样的庆祝农历新年或者叫做中国新年这样的活动之外啊，还做什么其他的一些什么样的事情？这个组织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是它是一个非营利组织，所以所有这些活动是免费的。我们就是有这个目的是传播这个中国文化，让更多人来了解享受，而且呢我们也给年轻人一个机会去表演。所以不仅仅是这个春节的时候，其实整个一年中我们会在比如在学校来教小朋友关于中国的文化，关于中国的传统艺术啊，我们也会有课，就是给小朋友来学学中国的一些艺术啊，还有你也知道中国的一些节日很多，所以每个月会有一些类似的活动，当然春节是最大的。那我们非常荣幸的一方面就是我们的一些演员已经通过我们这个机会来有机会就上到比如说太阳马戏团有人在NBC ABC Fox 很多不同的地方都在演出当演员，所以我们这个非营利组织它不仅是给人看这些，它也给年轻人一个机会来表演，然后自己当一个演员。尚杰夫先生，我知道您本人啊是在纽约这个 Fordham University 这个法学院的担任客座教授，您本人是一位律师，但是您说一口这么漂亮流利的中文普通话，是什么原因让您对中国文化感兴趣了？又是怎么样学了这样的一口非常漂亮流利的普通话？首先你对我太客气了。但事实上我是一直对语言有兴趣，然后我是特别对有历史有文学的一些文化有兴趣，那当然可能是可以说就是中国最有历史跟文学的一个国家吧，所以我一直对中国有特别大的兴趣，那虽然如此我学到现在还没学完，所以要继续学习，但我是通过这个非营利组织支持它来就是享受自己对这个文化文学有兴趣，这样我也可以一边做我的工作一边也享受中国传统文化。您是在哪里学的中文？一开始我去了台湾待了4年，后来我在格大也读了一个硕士，然后后来我几乎都在大陆，然后我代表很多中国那方面的客户，就是通过美国的一些法律的情况，不管是哪一方面的帮中国公司在这里做合规或者有诉讼啊，这些都代表他们，所以必须把我的中文提高一点啊。好，非常感谢纽约新苗文艺中心的董事会主席尚杰夫先生参加美国之音的节目，谢谢。